阿比，现在日本疫情这么严重，你是那天带女朋友阿垮来，确定不会被狂猎吗？没有啦，早就跟我，没有，他其实在台湾住很久了，他跟我同居很久了，来也不用隔离了，就不用等那个来的隔离，也不用等，对吧？没有，可爱哦，在旁边滑手机哦。好啦好啦，晚点带你吃饭呢。我等一下先团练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跟你讲啊，我八点那个、啊、学校有安排那个团练，好不好？好、啊、乖。